你以为宝马一开始就是造车的吗？其实不是，它一开始是在造飞机引擎。今天我们要讲的是一台你可能在路上看到就会忍不住多看两眼的车 BMW， 也就是宝马。这个代表高级运动科技感的品牌，其实在刚创立的时候根本不是造车的，他们起家的时候是造飞机引擎的工程狂人，后来甚至还差点倒闭，被并购靠一台泡泡车活下来。但就这么一家差点消失的德国公司，最后却变成了全球最赚钱、最性感、最有操控感的汽车品牌之一。宝马的故事不只是豪华车的逆袭，更是一部德国工业如何用精密改变世界的史诗。今天我们就来说说宝马的发展史。时间要回到1916年，当时德国正处在第一次世界大战期间，对军用飞机的需求非常大，于是一家公司就诞生了。Bayerische Flugzeugwerk， 也就是巴伐利亚飞机制造厂，这就是宝马的前身之一。不过这家公司很快合并重组，最后在1917年正式注册成我们今天熟悉的名字 BMW Bayerische Motorenwerk 巴伐利亚发动机制造厂。他们最早的业务核心就是造飞机引擎，尤其是高性能的那种。而你现在看到的 BMW logo， 那蓝白色的圆形标志，其实就是象征着飞机螺旋桨在蓝天中旋转。不过有趣的是，关于这个 logo 其实有一个小误会，虽然大家普遍以为它代表螺旋桨，但 BMW 官方其实在近年澄清过，这个蓝白配色的灵感最早其实是来自巴伐利亚州的州旗颜色，也就是 BMW 的家乡。所以这个标志更准确的说法是结合了航空工业背景加地域文化认同的设计。螺旋桨的解释其实是后来一则广告带出来的概念，但太深入人心，大家才一直记得。所以你以后再看到 BMW 的 logo， 可别再以为只是个潮流设计，它背后可是真螺旋桨精神。不过第一次世界大战之后，德国战败凡尔赛条约限制德国造军用飞机， BMW 不得不转型，于是他们开始制造摩托车引擎。1923年 BMW 推出了他们的第一台摩托车R32， 一推出就大受欢迎，而这个时候他们才刚刚准备跨入汽车的世界。不过刚开始 BMW 其实没有马上造自己的车，他们是先从买下别人的汽车公司开始的。1928年 BMW 收购了一家叫 Dixie 的汽车制造商，也就这样开始了他们的汽车事业。他们推出的第一辆汽车是基于英国 Austin 7改款而来的 BMW Dixie 3/15，可以说宝马最早的汽车其实就是一台德国版的英国车。但很快 BMW 开始用自己的技术研发新车型，进入1930年代，他们推出了更有设计感的 BMW 303。这辆车不仅是宝马第一台用盛行进气格栅的车，也就是今天宝马标志性的鼻孔。你现在看到的各种 BMW， 不管是3系、5系、7系，甚至 X 系列那两个盛行格栅，都是从这辆车开始传下来的。但战争又来了。1939年第二次世界大战爆发， BMW 再次被纳入军需体系，大量生产飞机、引擎、摩托车、军车。不过在他们专注摩托车和汽车之前， BMW 在航空领域其实还留下了一项技术巅峰。在二战后期， BMW 开发出世界上第一款投入战斗机测试的涡轮喷气引擎之一 BMW 003。虽然这款引擎最终没能大量服役，但它的技术突破直接影响了后来的喷气时代，甚至连美苏战后研究这些引擎残骸，也帮助他们加速开发自己的喷射飞机。这也让 BMW 的工程实力从那时候就被全球军工圈记在心里啦。甚至他们也帮德国空军生产了喷射引擎，是当时最先进的动力系统之一。但这也埋下了后来的问题。1945年第二次世界大战结束后， BMW 因为深度参与军工制造，被盟军禁止生产任何形式的车辆。战败的全面崩溃是致命的，工厂被轰炸，设备被没收，人才流失， BMW 不得不彻底放弃引以为傲的航空事业，公司几乎要关门大吉。真正让这家公司彻底改变轨道的，正是这场强迫性的崩盘。一开始他们连车都不能造，只能靠做铝锅自行车厨房用品勉强为生。你没听错， BMW 一度沦落到做铝锅。这不是简单的产业转型，而是一次品牌哲学的重生。
从为国家服务的军工核心，彻底转型成为驾驶者而生的民用品牌。但就是这么一间被炸烂的公司，硬是撑了下来。到了1948年 ，BMW 终于获准恢复摩托车生产，他们推出了全新的 R24 摩托车，靠着这台摩托，他们一点一滴重建起声誉。而1951年 ，BMW 终于重新回到汽车市场，推出了第一款战后自制的新车 BMW 501。这是一台典雅的轿车，虽然不算便宜，但象征着 BMW 品牌的复兴。接下来几年，他们陆续推出了更多车型，但问题也来了。到了1950年代中期 ，BMW 陷入严重亏损，豪华车卖得不好，小车又没有竞争力，甚至差点被竞争对手戴姆勒、奔驰收购。是的，如果当时收购成功，你今天看到的 BMW 可能就变成了奔驰旗下的一员。但就在这最关键的时刻， BMW 出了一招反向操作，他们推出了一款非常小、非常奇怪但是非常热卖的汽车 BMW Isetta。 这是一台小巧到看起来像三轮车，两座小到只能前门打开的泡泡车，甚至不是他们自己设计的，是从意大利买来的授权。可偏偏就是这个看起来不像 BMW 的 Isetta 帮他们活下来了。因为在战后经济萧条的德国，这种便宜油耗低能遮风挡雨的小车就是老百姓最需要的东西。Isetta 在德国卖了10几万辆，让 BMW 重回正轨。更有趣的是，这款看起来很奇怪的泡泡车，当时其实是专门为了那些买不起正常汽车，但又想遮风挡雨的德国人设计的。Isetta 甚至被戏称为机车升级版，它用的其实就是 BMW 摩托车的引擎，还有独特的单后轮设计，车门只有一个，还开在车头，连方向盘都会随着车门一起转出来。虽然怪，但它便宜省油，能带老婆孩子出门，完美符合战后经济紧缩时期的需求。很多德国人的第一台车就是这台 Isetta， 也因此让 BMW 成为老百姓心中可以信任的品牌。而真正改变 BMW 命运的是1962年推出的 New E-Class 新世代车型。这系列车型的推出被历史学家普遍认为是挽救 BMW 品牌并奠定其运动豪华定位的决定性事件。这一系列车型包括后来的 BMW 1500、1600、1800，不但外形现代、驾驶感灵活，还首次明确了 BMW 的品牌定位。我们不是卖最便宜的车，我们是要卖驾驶者之车。更重要的是 New E-Class 在工程上也有一次大跨步，它首度采用了麦花臣前悬挂加半独立后悬挂的底盘结构，再搭配轻量化的钢制车身，让整车在稳定性、操控性、舒适性之间达成前所未有的平衡。这一套底盘设计不只是当时的技术突破，后来更成为3系5系几十年演化的基础蓝本。许多车评人甚至说 BMW 开起来为什么顺，从 New E-Class 就注定了。动力强、操控好、工程精准，适合开快车，这才是 BMW 的灵魂。这就是后来 Ultimate Driving Machine 终极驾驶机器这句广告口号的来源。也从这个时期开始， BMW 慢慢变成了一个真正有性格的汽车品牌。到了1970年代，他们更进一步扩展产品线，推出了今天大家熟悉的命名系统，3系列、5系列、7系列，分别对应小型、中型和豪华型轿车。你现在在路上看到的 BMW 320i、520i、740Li 这种命名方式就是从那时候开始的。但 BMW 真正踏入全球舞台是从一场石油危机开始的。1973年第一次石油危机爆发，全世界都在喊油太贵了。当时很多美国人开始嫌弃自家那些大排量油老虎，转而寻找又省油又好开的进口车。而德国来的 BMW 刚好打中了这群既要驾驶乐趣又要省油的人。 BMW 的直列4缸6缸引擎不但性能优秀，油耗也还算合理，再加上操控感好，造型优雅，瞬间圈粉无数。尤其是在美国， BMW 成了有品位的中产阶级的象征。它不像奔驰那样过度奢华，但又比日本车更有格调，简直是工程师开出去最骄傲的车。到了1980年代， BMW 的品牌形象正式确立，这是一台你开给别人看也开给自己爽的车。1980年代的3系 E30 甚至成了 BMW 最经典的代表之一，很多车迷至今都觉得那是最后一个纯粹的宝马。
不过在进入1980年代之前， BMW 还做了一件影响深远的事。1972年，他们成立了一个全新的子公司 BMW Motorsport GM， 简称 BMW-M 部门。这个部门一开始是为了参加专业赛车而成立的，第一台作品就是超限量的中置引擎跑车 BMW M1。虽然 M1 产量不多，但它的技术被逐步平民化，慢慢延伸出 M3、M5 等传奇性能车。这些车不但性能狂暴，调教精准，更成为 BMW 发烧友心中不可替代的经典。也就是说， BMW 从这一刻起不只是驾驶者之车，更是赛车灵魂的街车。而与此同时， BMW 也不忘在赛道上刷存在感，他们参加了德国房车赛 DTM、 世界拉力赛 WRC， 甚至一度挑战 F1。 尤其是在1983年， BMW 的涡轮引擎拿下了 F1 世界冠军，这是 F1 历史上第一个获得冠军的涡轮引擎。你说它是终极驾驶机器，不是说说而已。但 BMW 并不是只会出好车，他们在商业布局上也相当有远见。1990年代看到 SUV 市场开始崛起， BMW 做了一件当时被传统车迷骂翻的事，他们推出了第一款 SUV BMW X5。 不过他们坚持一个原则，这不是越野车，这是运动型多功能车，也就是 SAV Sport Activity Vehicle。 X5 拥有比一般 SUV 更好的道路操控，更强的马力，更接近轿车的舒适感，瞬间打开市场。你别说，虽然一开始很多人吐槽 BMW 怎么也玩起 SUV， 但销量说明一切。 X5 一推出就大卖，后来还带动了整个 X 系列的扩张， X1、X3、X6、X7， 甚至还有 X2 和 X4 的轿跑风格。而 BMW 的全球扩张中，中国市场无疑是一个关键转折点，他们是最早一批进入中国设立和资产的德系豪华品牌之一。2003年 BMW 与华晨汽车在沈阳成立合资公司华晨宝马，并开始在地生产3系与5系，尤其是针对中国市场推出的长轴距版5系，成功命中老板坐后排的消费文化，广受欢迎。很多中国企业家第一台豪车不是奔驰，也不是奥迪，而是一台宝马 530Li， 这让 BMW 在中国迅速从工程师的驾驶梦变成了成功人士的标配。可以说 BMW 几乎用一个品牌打下了豪华 SUV 市场的一大块江山，这也让他们的业绩连年飙升，成为全球最赚钱的汽车集团之一。但 BMW 最让人佩服的不只是自己发展强，而是他们会挑对的人合作。比如他们收购的2个品牌 Mini 和 Rolls-Royce。 1994年 BMW 收购英国 Rover 集团，虽然 Rover 最后没救回来，但 BMW 却把里面2个保障品牌成功救活。第一个就是 Mini。 原本是个英国平价小车品牌，设计很有个性，但经营很差。不过 BMW 在收购英国品牌的过程中，其实也吃过苦头。1990年代，他们原本希望借由收购 Rover 集团，一举拿下 Rolls-Royce 和 Mini 2大英国招牌，但 Rolls-Royce 的品牌商标权其实是由 Rolls-Royce 飞机发动机公司掌控，而那个公司和汽车业务是分开的。当时大众汽车趁机插手，差点把 Rolls-Royce 品牌整个抢走。经过一番复杂的商业角力，最终双方达成了一个巧妙的妥协，大众集团 VW 获得了 Rolls-Royce 品牌名称和飞天女神标志的使用权，直到2003年，而 BMW 集团则获得了 Rolls-Royce 汽车公司的所有资产、工厂和技术授权，以及品牌名称在2003年后的长期使用权。这场品牌权大战虽然惊险，但也让 BMW 更谨慎地规划日后所有收购步骤， Mini 与 Rolls-Royce 才得以重生。这证明了 BMW 即使在复杂的商业战中，也坚持拿到技术工厂和长期品牌的决心。 BMW 接手后，在2001年推出全新一代 Mini Cooper， 保留了可爱复古的外形，但加上德国工程技术，操控感一流，结果 Mini 瞬间变成潮流代表，全世界年轻人都爱开。 Mini 也成为 BMW 旗下最成功的子品牌之一。第二个更厉害 Rolls-Royce。 1998年 BMW 正式获得 Rolls-Royce 汽车品牌的使用权，从2003年起独立生产全新一代幻影 Phantom， 以德国精密工艺结合英国奢华传统，重新打造世界上最豪华的车。别忘了
Rolls-Royce 原本就是英国皇室在用的车， BMW 不仅保留了品牌的尊贵气质，还引入了现代化平台和电子科技，让 Rolls-Royce 不再只是古董，而是可以日常开上街的超级豪车。现在的 BMW 集团已经拥有3大品牌， BMW Mini、Rolls-Royce 覆盖从潮流年轻人运动中踩到金字塔顶端的贵族用户。但 BMW 也没有停下来，面对电动车的崛起，他们是传统豪华品牌中最早行动的一家。2013年，他们推出了 i 品牌，第一款电动车 BMW i3 虽然外形很激进，但确实开创了豪华电动车的新路线。同时，他们也推出了混合动力超跑 i8， 把未来感和运动性结合的天衣无缝。虽然 i3 和 i8 后来没有继续更新，但他们留下的经验让 BMW 在2020年代推出了更成熟的 iX、i4、i7 等新世代电动车。除了推动电动化， BMW 也是最早一批支持 Apple CarPlay 的豪华品牌之一。他们非常重视人与科技之间的交互体验，自家开发的 iDrive 控制系统也成为业内最成熟的车载操作平台之一。无论是导航、音乐来电、语音助手， BMW 都希望驾驶者可以眼睛不用离开路面，手也不用摸手机。这种追求极简而精准的操控逻辑，有时甚至被戏称为 iPhone 是手机界的 BMW， BMW 是车界的 iPhone。 他们对于数字化驾驶体验的理解，也帮助 BMW 在智能车时代维持品牌优势。而且他们坚持驾驶体验不能少，哪怕是电动车也要有 BMW 的那种驾驶感，这点也和 Tesla 形成了鲜明对比。 Tesla 追求的是自动化和极简设计，大量依赖中控屏弱化物理按键，目标是让车更像智能设备。但 BMW 则明确表示不会牺牲人与机器之间的互动乐趣，像在全新的 i7 上，他们仍然保留方向盘、物理按钮、驾驶者优先的布局，甚至刻意强化回馈感，让人开得有感觉。 BMW 的电动车拒绝成为冰冷的智能设备，他们是延续豪华与操控哲学的终极进化体。也就是说，在面对科技浪潮时， BMW 选择了用驾驶感说话，这是他们区别于其他电动车品牌最重要的坚持。现在你可以看到 BMW 正稳步转型成一个高性能加电动化的品牌，不仅保有自己的灵魂，也在跟上时代。而对于未来， BMW 也已经开始布局新的驾驶想象。在2023年的 CES 展会上，他们展示了一台震撼全场的概念车 BMW iVision D。 这台车不是传统意义上的电动车，而是一台融合 AR 增强现实、抬头显示、AI 个性语音助手、整车变色外壳的未来交通工具。它没有传统仪表板，而是把所有信息投射在挡风玻璃上，还能根据驾驶者的习惯切换虚拟场景，连车身颜色也可以随心情变化，支持多种区域渐变，视觉效果堪比银翼杀手。 BMW 不再只是造车，而是打造一个可以感知情绪、互动交流的移动智能伙伴。这正是他们想再次定义的下一世代的终极驾驶机器。从飞机引擎到高端豪车，从破烂工厂到全球标杆， BMW 的故事不只是一个品牌的成功，更是德国工程美学的缩影。下次你看到一台 BMW， 不管它是开得飞快的 M3 还是安静豪华的 i7， 你都可以说一句，这不仅是一台车，这是终极驾驶机器。好啦，这就是这期视频的全部内容啦。如果你喜欢这样的故事，别忘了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哦，这是我继续做更多好内容的动力。我们下期视频见。